如果再给我一次提吉利的机会，第一件事一定不是给车贴膜和装脚垫。我们首先把车辆的座椅往前调，因为很多朋友都中招了，我一定要告诉大家，就是我们座椅下方有一个出风口，这么大的出风口竟然没有任何的防护，一旦有小石子、泥沙被踢进去，就会产生异响。如果有小朋友吃了零食掉进去，空调就会发臭有异味，里面的管道是弯弯曲曲的，想清理出来只能拆座椅和底板，非常麻烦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一套这种防护罩，原车开模定制的，撕开背胶直接对准套上去就可以了，可以有效的防止东西掉落进去，也不会影响出风口的正常出风。吉利的各个车型都可以安装，有需要的车友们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的小黄车了。吉利这个设计缺陷，估计你把它开到报废都不知道。只要你开的是吉利，不管是轿车还是 SUV， 新车提回来一定要安装上这个重要的小配件。已经有不少车友都中招了。首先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来到座椅后面，可以看到除了后排出风口以外，座椅下方还有2个口子，是没有做任何防护的。这么大缝隙就这么裸露在外，平时后排乘客鞋底的小石子很容易滚动掉进去，这个孔洞很深，一旦掉进去就拿不出来了。每次开车都会在里面产生哗啦哗啦的异响，食物在里面腐蚀发臭，到时候只能拆座椅、拆地台，把整个空调管道拆出来，非常麻烦。这款出风口保护罩原车1:1开模，直接对着出风口盖上去就好。装上以后严丝合缝，再也不用担心有异物掉进去了。外观相比安装前也好看了很多，建议每一位吉利车主都把它装上。吉利全系车型都有，喜欢的车友点击视频左下角。所有的吉利车主一定要注意这个地方的减配，估计你把它开到报废都不会知道。只要你开的是吉利，无论是哪款车型，新车提回来一定要安装上这个重要的小配件。已经有不少吉利车友都中招了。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来到座椅后面，可以看到除了后排出风口以外，座椅下方还有2个口子是没有做任何防护的，这么大孔洞就这么裸露在外，平时后排乘客鞋底卡的小石子很容易滚动掉进去，这个孔洞很深，一旦掉进去直接送达通风管道，每次开车都会在里面产生哗啦哗啦的异响，到时候只能拆座椅、拆地毯，把整个空调管道拆出来非常的麻烦。我们只需要用这个保护罩对准出风口套上即可解决隐患。原车1:1开模非常的贴合，装上以后严丝合缝，再也不用担心会有异物掉进去了。外观相比安装前也更加的高级好看了，建议每一位吉利车主都安装上，链接就在左下角，吉利全系车型都有。如果再给我一次提吉利的机会，第一件事一定不是给车贴膜和装脚垫。我们首先把车辆的座椅往前调，因为很多朋友都中招了，我一定要告诉大家，就是我们座椅下方有一个出风口，这么大的出风口竟然没有任何的防护，一旦有小石子、泥沙被踢进去，就会产生异响。如果有小朋友吃了零食掉进去，空调就会发臭有异味，里面的管道是弯弯曲曲的，想清理出来只能拆座椅和底板，非常麻烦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一套这种防护罩，原车开模定制的，撕开背胶直接对准套上去就可以了，可以有效的防止东西掉落进去，也不会影响出风口的正常出风。吉利的各个车型都可以安装，有需要的车友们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的小黄车了。